这俩苹果真是又红又香。兰兰肯定没有吃过那好吃的苹果，分她一个亿。啦啦啦啦啦！啦！耶，我听着它那像猪叫声哎，这兰兰家也没有猪啊，不会是他家没有人的时候那猪偷偷进去的吧？我得赶紧找兰兰爷。兰兰，东东，咱玩比的烟吧。快，我最喜欢玩这个游戏了，来吧。那我先付啊。不中，我先付。不中，我先付。我不玩了。那你先付吧。这差不多。比的，头发。还好我反应快。比的耳朵。啊！兰兰，你输了，让我弹一个能玩不吗？不中，这兰，爷爷，我终于找到你了，我，你咋着了？兰兰，你没看吗？俺妹妹手里面有俩苹果，给我嘞！哎呀，不是嘞，兰兰，你家进猪了！兰兰，你家进猪了？不可能，我出来的时候都关门了。会不会猪是飞进去了？哥，你咋那啥？那猪都不会飞，你家真有猪！我刚刚想给你苹果嘞，去你家找你嘞，跟门口我都听见猪哼哼那声音大得很。啊，那会不会是俺二叔家的猪哎？但是我锁门了，他咋进去的？我知道了，兰兰，不会那猪从你家门缝里面钻进去了吧？有可能，那咱去撵出去吧。等等，猪命大，想啥呢？我有办法，跟我来。好。听那个声音，这个猪还不小嘞！看吧，我没有骗你嘛，大得很。那咱现在进去吧。等等，我怎么上个厕所啊？我呢？东东，你是不是害怕了？我才不害怕嘞！那不害怕，走，冲进去。打呼噜的声音也太奇葩了吧！跟猪叫的声音一模一样。俺妈人打呼噜不是这样的呀！一场，好东西。那咋哪啥嘞？吓我一跳，我这做了梦嘞。妈，东东上咱家扫地嘞，他让你吓俺一跳嘞。啊，对，我来扫地，咋了？扫地嘞？你今天到底干啥嘞？妈，你这呼噜声打得跟猪叫的，俺以为家里边进猪了嘞，来赶猪嘞。觉儿嘞，猪没赶出来，吓俺一跳。是这样啊？我打呼噜像猪吗？大娘不能说一模一样吧，简直是毫无差别。你净傻子，快这边去，这边来了。我这打呼噜跟猪叫的真一样吗？就有点像没。